谢基，大学长，谢基，我拜托你去提醒阮爸爸，叫伊追阮哥，因为我惊阮哥会伤害伊，叫伊尽量离较远的。恭喜你，离你的目标愈来愈近，比我袂输我嘛。王小姐，恭喜你，你要做妈妈。我当有心啊。这个囡仔应该是原创的。宝宝，你要乖乖的哦，不要乱动，让妈咪不舒服哦。我是要哪甲你比啦？你当害死家己的小妹，害赵丽娟大姨，天天闹会着感情的代志，你拢有才调阮满，送的你讲。都离我是这样，我是因为阮哥哥我才出代志的，我即摆根本无法度保护阮爸爸，害我真正就烦恼伊的。只要是属于我，啥物人拢免想手。你敢真正有心啊？敢是我的囡仔？我袂做生理情况啦，我会帮你。谢谢。若失去妈妈的疼爱，是人生足大的悲哀。何必漂流的船只，要是大海。十夜的关怀，心酸的目屎。